是呢，今天全球现场则是要带您持续来关注国际间有哪些重要讯息，把时间交给欣怡。好了，现在在北韩的最新消息，看到的是长期监控北韩动向的美国智库北纬三十八度，上个月只称基于最近对北韩咸镜南道新浦造船厂一带的卫星照分析，北韩的新弹道飞弹潜艇可能接近完工了，准备下水当中。韩联社报道，消息人士表示，韩美综合新浦造船厂动向和多种电子信号情报研判，新潜艇建造工作已经结束，而情报也认为新型潜艇由罗密欧级舰艇这个改造而成，这原本是1800吨级的，宽7公尺，长80公尺，现在要改造成3000吨级的，能搭载3枚潜射弹道飞弹。而金正恩呢，其实呢，在朝中社在2019年7月的时候就有报道，北韩领导人金正恩对于新型潜艇建造现场的视察的消息，这张照片就是当时释出来的照片。而之后呢，韩美军方还有情报部门虽然一直在追踪北韩的相关情况，可是北韩都在密闭空间里头建造潜艇，美国卫星也很难准确的掌握相关的情况。现在情报部门研判，北韩可能为了取得最大限度的对美国施压的战略效果，正在斟酌整个潜艇最佳的下水时间，而北韩也将在对外公开潜艇下水的仪式之后呢，接下来有可能利用潜艇试射北极星三型潜射弹道飞弹。另外，北韩还在建造一艘中大型潜艇，将会搭载北极星四型以及北极星五型的潜射飞弹。大陆央视最近在公开航舰山东号士兵的日常训练照，并且呢是第一次的曝光航母机库还有餐厅的内部画面，以及介绍舰上的武器系统。报道指称呢，这个山东号已经服役超过一年，在这一年多的时间里头，山东号除了有大约6个月是在大连造船厂进行改进完善以及海上测试之外，剩下的时间基本上都是在出海训练以及返港休整还有出海训练的整个循环中进行。然而呢，整个山东号的海试呢，大部分是靠近渤海还有南海这些距离大陆比较近的海域来进行。其实去年底山东号也曾经通过台湾海峡，而现在南华早报呢引述大陆解放军的消息人士指出，到西太平洋公开演习其实是山东号实现初始作战能力的必要步骤，预计今年稍后的时间，山东号会开始穿过第一岛链进入西太平洋进行演习还有训练，到时候山东号就有机会和辽宁号合组双航舰编队，来向外界展现解放军的军力。而美国国防部呢，其实在稍早的时候呢，在官网呢有发布照片显示，美国海军神盾驱逐舰马斯廷号呢，其实在4号的时候，在西太平洋的菲律宾海，伴随一艘航空母舰，两舰保持一段距离并排航行。照片中看到这两名美军军官呢，是指挥官布里格斯中校以及斯莱中校，他们正在导航室里监测水面接触的情况。马斯廷号驱逐舰呢，被分配到第71特遣部队以及第15驱逐舰中队，这个是美国海军最大的驱逐舰中队，以及美国第7舰队的主要海面部队。虽然美军在这个照片当中有说明，他们是以水面目标来形容他们看到的这艘航空母舰，但是从照片拍摄的日期以及地点，甚至是涉事的这个军舰的舷号16号来判断，它是前一天通过穿越宫古海峡进入西太平洋的大陆解放军航空母舰，我们刚刚有提到辽宁号。而这两艘军舰的距离其实不远，但是呢，从美军的视角甚至可以很清楚的看见辽宁号的这个舷号和甲板上的舰载机。